大堂上洗手间把这个脑子给刮长了，刮得很急，然后和这个海马蹄相挂，海马蹄挑头，然后车子在冲的过程当中，向左拉方向的过程当中，挂了海马蹄的同时向右驯服，在驯服过程当中把海马蹄整个后排压倒。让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段视频。下午9:37左右，光华大道的这个路口显示红灯。9:37:27时，肇事大货车打开右转弯灯，准备转到公交道。可谁知，一辆捷达车先占了这根道。为了避让，大货车开始往左打方向盘，之后先撞上奥拓车，又失去平衡，压住了海马车的后半段，一车砂石倾泻而出。从视频上可以看出，事故发生的那一瞬间，时间仿佛停止了。几十秒后，缓过神来的其他车主才陆续跑出来开始救援。记者从四分局事故大队大队长丁军那里了解到，28岁的大货车司机彭东明已经被刑拘。目前，交警四分局事故民警通过调查发现，肇事货车司机彭东明驾驶的大货车准载12.54吨，昨天实载54.1吨，超载41.56吨，超载比例达到了331%，高达3倍。除了超载之外，警方分析彭东明还有超速的行为。至于超速多少，四分局事故勘查民警准备进行现场模拟，以确定度。钢绳都掉断了吗？刚才是不是？现在根本掉不起来。由于这辆满载砂石的大货车正好压在了海马轿车的正中，这使得轿车的前轮完全离地，而车身后半部分则被砂石掩埋。开始是这样子，车是横向行驶，连前头两个小车，前是在并排的走红绿灯，当时正好是红灯，然后那个奥拓车司机就看到后方，他从后视镜看到后方有一个砂车，这样就很快的行驶过来，他就想，然后就已经避让不及噻。